每日一百字，歇心、读心、明心，原来开悟这么简单。秒懂楞严一千日，让我们一起共同学习。秒懂楞严一千日第196日，经文段落下文。佛告富罗那：汝虽处于余惑未尽，汝以世间现前诸事，今问复汝，汝不起闻。是罗城中眼若达多，护与成招以尽照面，爱尽中头，面不可见，撑着以头不见面目，以为痴昧，无状狂走，于云何？此人何因无故狂走？富罗那也，是人心狂，更如他故。下文主题：明妄本无因。重点：达妄本空。注解：眼若达多，亦作世皆其父母在神时祷告而生，故用此这个名字。恭请建慧法师开始。诸位全球云端共修的学员，大家好，今天是秒懂楞严一千日第196日，我们要来回答富楼那的第四个问题：众生何因有妄？昨天富楼那他在问佛陀，他说啊，如果佛陀跟大众都一样是宝觉妙明，这个觉心是如此的平等，大家都一样啊，那谁想要当众生啊？所以可不可以问一下啊？那到底是为什么一切众生何因有妄而自蔽妙明，受此轮逆？那大家都知道，哎，这佛陀是妙明，而且他的觉性是圆满的。那佛陀一直讲，众生也是本来就具备跟如来无二无别的觉性，灵明妙觉。但是为什么我们会自蔽妙明啊？就是又是这个蔽啊，就是蒙蔽，而且这蒙蔽呢，还不是别人害的，是自蔽。啊，这里也看到这两个字啊，我们就知道其实都是自作自受。但是我们现在啊，总是觉得如果知道原因，我当初一定不会去造成这样子的结果。纵使现在在轮回，我们也很想知道到底当初是发生了什么事。那富罗那呢，现在其实是很想要彻底的明白啊，因为他已经证到阿罗汉，其实他不会再轮回，但是他还是觉得要更清楚，而不要只是以为自己不轮回就可以解决一切。好，所以现在呢，富罗那问这个问题啊，非常的重要啊。那佛陀呢，他就回答：汝虽除疑，余惑未尽。虽然呢，你现在已经证到阿罗汉，你已经没有见思惑，观念很正确，也没有这些贪嗔痴慢疑的这些烦恼，但是啊，还有维系的惑。这维系的惑呢，就在于我们对于实相的不能够体悟，不能通达。因此呢，我来跟大众说明，但是因为要说这个原因啊，的确是很难说。为什么？因为这个原因啊，其实叫做不明啊，叫无明。那无明是什么呢？无明啊，就像是这个世罗伐城中的一个人啊，无以世间现前诸事。我用世间的一个现象啊，现在呢，我们都明白的一个现象，好，比较能够体会什么叫做无明，所以我用世间的这个眼前的这些事例啊，大家就比较能够感觉，哎，就抓得到啊，否则啊，听很多的名词定义解释，也不一定真的明白啊。所以他就问富楼那，他说啊，你有没有听过啊，在世罗伐城中啊，
有一位美男子叫做眼若达多啊，那大家都知道他是这个国中第一美男啊，非常好看。那这眼若达多的日常呢，就是喜欢照镜子。眼若达多有一天，他在早上的时候拿镜子来照，这个好看的人哦，喜欢照镜子。因为照的时候啊，这古时候的镜子没有很清楚啊，可能有铜的镜子，或者是水银的镜子，或者是从水中看到自己。那现在的时代不太一样啊，现在有镜子，那甚至于还有摄影机，乃至于种种的把我们的影像哦拍摄下来的工具。那过去没有这种工具啊。所以呢，你要能够有一面镜子大概看到自己啊，通常都不太清楚啊，所以才会发生很多人呢 这什么犹抱琵琶半遮面啊，从来也没有认识过对方啊，都是看这个画像啊，结果呢等到呢真正在一起才的时候才吓了一大跳啊。为什么？因为我们都在朦胧当中啊，没有真的认识过自己。那甚至于呢，如果你的家里比较贫穷，你也没有机会有什么镜子，那你根本就从头到尾一辈子啊，从来不知道自己是谁。好，但是这个眼若达多呢，他有一面很好的镜子，好，这不是白雪公主那个魔镜啊，好，但是啊，他就每天呢，就看着这个镜子里面那个头啊，啊，看得到眉毛、眼睛啊，表示呢这一面镜子的确很清楚哈、啊。眉毛是眉毛，眼睛是眼睛哈、啊，可以看得很清楚。要知道自己的脸长什么样子，看到自己的头又是什么样子哈、啊。那这个时候呢，突然眼若达多呢就吓到了。他突然想，嗔折几头不见面目，以为魑魅无状狂走。他突然想，我的脸跟眼睛还有眉毛还有那个头啊，现在是在这镜子里面呢。那我的自己的头呢啊，我自己的头到底在哪里呢？我该不会变成魑魅了吧啊，这山中的妖精啊，山中的鬼怪啊，魑魅魍魉啊，就是鬼神啊，这些妖精啊，鬼怪，那他以为啊，自己会不会是已经变成鬼怪了？要不然怎么会镜中的这个头啊看得那么清楚？那我从来没有看过自己的头啊，各位，其实我们跟眼若达多一样啊。其实从来我们也没看过自己的头啊，有谁看过自己的头？我们看到的头是镜子里面的头，也看过照片里面的头，别人眼中的头，但是从来没有用自己的眼睛看过自己的头嘛。那这个不值得怀疑吗？的确是值得怀疑啊，可是我们从来没有觉得它是一个问题。但是现在眼若达多呢，突然觉得这是一个问题。如果我不能够证明自己的头是被我亲自看到，那是不是要怀疑，严重的怀疑我的头不见了？因为我从来没有看过自己的头啊，那我的头就是在那个镜子里面啊，那我的头呢？所以呢，他在这一瞬间啊，突然之间就无状狂走，就发狂了，到处奔走去问所有遇到的人，就说我的头不见了。那每个人啊，听到他在讲找头的这个事情，每个人都把他当疯子。为什么？因为你的头就在你头上啊，那你为什么会觉得自己没有头呢？那你没有头是什么意思？明明就有头，你怎么一直说自己没有头？可是呢，对眼若达多来讲，他的确，对呀，我们所有的人
都觉得头是在自己的头上，是吗？可是你能够证明这件事吗？因为没有人看过自己的头啊，都是别人说的嘛。那别人说的能够证明他真的吗？说不定所有的人都联合起来骗我，那我怎么办呢？那这件事情啊，就变成眼若达多的烦恼，他发狂了。那发狂的原因是什么呢？佛陀就问啊，富楼那，于意云何？此人何因无故狂走？到底是什么原因呢、而让他这么着急，而四处发狂的寻找他的头呢？富楼那回答，他说啊，世人心狂，更无他故。这个人就是很简单嘛，就是疯的嘛。好，他的心呢疯了，能够说什么原因啊？也没人害他，也没有人把他的头偷走。那事实上呢，头是在啊。那他一直说他的头不见了，那我能够说什么呢？即使我告诉他你的头就在啊，而且叫他摸摸自己的头啊，偏偏他就不相信。他不相信呢，能够说什么？没有其他的原因啊，就是自己发疯了嘛。各位，我们有没有像眼若达多？有哦。为什么？佛陀说啊，人人都有佛性，人人皆当成佛。你可以是佛，我可以是佛，但是我们一直说没有没有，我没有佛性，我的佛性不见了，我的心被偷走了，我是众生。好，我在这个三界内呢，到处奔走，到处流浪，四处疯狂的寻找自己的心。是不是就像眼若达多在找自己的头一样啊？你的头跑去哪里了？再说就打你的头，是不是？那我们自己啊，始终一直转不过来，能够对佛陀能够怎样有什么样子的反应，我们才能够确认呢？其实啊，佛陀早就确认了，我们总是一直不相信。佛法很难吗？佛法不难啊，佛法就是你相信你自己是佛。可是我们就为了要这件事情研究了三藏十二部经，越研究越怀疑，因为怎么那么难啊？那个就是像眼若达多一样。眼若达多啊，他要证明他的头在，他不用写论文，也不用写报告，也不需要呢去找500个人来问卷调查。他只要确定这佛陀讲啊，人人皆有佛性，就像我们头上有头一样啊。那这件事情为什么要一直怀疑呢？没有其他原因，就是发狂嘛。那眼若达多要吃什么药才会好啊？其实我们就是在想，要找原因才会对症。那现在的人这个人呢、他的原因是没有办法找到，这叫无明。无明就是不知道原因那不知道原因怎么办？那你就要了解佛法就是在讲这件事情那我们自己啊，如果像眼若达多一样啊，每天呢、突然疑神疑鬼，然后呢所有的人说什么都不相信，你可以不要相信胡说八道，但是你不要不相信佛法，因为佛陀讲的啊就是真真确确的，没有其他的心机想要利用你得到什么。所以佛陀是真语者、如语者、实语者、不狂语者、不妄语者。我们世界上所有的人的话你都不要听都没有关系，但是我们要听佛陀的话。那佛陀现在呢就问富楼那，你现在啊知道眼若达多是谁的吗？富楼那说啊，哎呀，我知道这个人发疯，但是我其实也不太知道他为什么发疯。好，那以上呢看看大家有什么分享。师父好，大家所有的善知识好，弟子法总在这里做一个分享。由于眼若达多的这一个发狂的例子，那我
弟子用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其实阎罗达多他照镜子，他产生了狂心，因此而狂走，到处找他的头。我们的众生其实每天都是在照镜子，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眼睛、耳朵、眼耳鼻舌身意所碰到的外面的六尘，其实都是我心中的原影。也就是说，所有的相在我心中也只不过像镜中的影像而已。可是我们每天照着心镜，却看到了境界而狂起。这个狂呢，就是认为这些所有的物相都是真实的存在。这样子的看法跟阎罗达多其实是有异曲同工的效果。所以阎罗达多他到处狂走找他的头，而我们呢，看到了景象之后自以为是，自拔自为，所以到处去问人家，希望大家都能够赞同自己的见解，自己的意见，只要顺自己的意见，自己认为的见解，他就很开心。如果不如自己己意的话，就是违反，于是就产生嗔恨。所以贪嗔痴慢疑和烦恼就是由衷产生起来的。所以我们每天所做的事情其实就和阎罗达多一样，所以我们不用笑阎罗达多，我们就是阎罗达多。那佛陀呢，他看到了真相实相，所以他描述他与中间他所看到的现象，他不加以评语，所以他是如实语。他所讲出来的所有的告诉我们心中的影像，就是空花水月，全是幻灭相，这是实相来的。而我们呢，看到了相呢，却总是妄认，所以产生了知见，知见立，见即无明本，因此无明从此产生了。那佛陀是告诫我们，狂心或者是狂性，顿歇，歇即菩提。那我们要怎么样能够回到我们的自性 本体呢？很简单，就是我们不要自以为是，我们不要认为所有的影像都是实有的，要相信佛陀，就如同师父所讲的，了解所有相皆是虚妄，若见诸相非相，即见如来，就是回到我们的自性本体。那今天的分享其实也是一个我见，其实也是一个镜像，因此希望各位听到弟子的分享，后学的分享之后，对于我来说说而无说，各位见听而无听，所以最后我们都一起回到我们的真如本性，安住在自性本体当中。阿弥陀佛。这是法总的分享，感恩大众。谢谢法总的分享，听而无听，非常应景哈。我们听也听不懂，觉得有点难哈。阎罗达多这个故事啊，其实我们的确也是，每个人差不多就像法总讲的，就是一个像镜子里面的一个样子哈。但是因为我们不知道哈那是镜子，所以呢，看到很多人都长得跟我们不一样，那我们不知道呢，所有一切外境啊都是内心的显现，那很容易呢就把这个镜子里面的这个原影啊当成是真的，所以不断的去四处追求。那有时候啊，在所有的事情发生完之后回头看看啊，你会突然觉得有一种无常感、空虚感啊。那其实这个的感受呢是正确的，因为的确它就是如梦幻泡影。可是我们因为每天要追求更新的成就跟自己心中所认为的价值观，所以呢常常在面临这种空虚感的时候啊，
会找更大的满足感去填满它。好，所以一直不断的在追，感觉呢好像没有这个镜子，又觉得自己的人生突然失去的目标。好，那在这个生命的过程哦，每个人发狂的原因都不同，但是其实都叫做发狂。那发狂是什么？其实在佛陀的教法里面啊，他讲狂心就是很简单，一个狂这个字啊，你不要去问为什么，也不要问这镜子里面的景象怎么长这样，我的心到底是什么。那很多人很喜欢去找前世今生，为什么这个人这么喜欢我，为什么那个人那么讨厌我，为什么我遇到任何事情，到底我的命运为什么如此。那你在追，其实也不过就是换另外一个镜子来看。但是呢，凡是所有相皆如镜中之相，那么狂就突然失去了根源。它狂本无因哦，狂是无因，不是我们啊为什么发狂的这个原因是没有原因，不是，是狂这件事情是没有原因。但是我们发狂是我们没有办法去安住在自己的本心当中，而去追逐镜中的样子。所以追逐镜中的样子呢，啊，你看我们前面呢就讲到，好，这个阎若达多啊，在爱镜中头，眉目可见。好，他整个人呢已经失去了自己，而爱上了这个镜子里面的那一个头，太喜欢了，他是我。所以当他追逐这个原影的时候呢，他就会发现，好像自己原来的这个就不见了。事实上没有不见，只是因为他的心把镜中的头当成是自己的头了，是执妄为真，而不是没有真。好，但是他现在呢是观念上错认，他以为他失去了他的头。好好，那再看看呢还有没有其他人。谢谢法总的分享，非常的有道理，用这个镜子来讲这个事件的原因。阿弥陀佛。我们这一组有人问说，自己有时候就像是失心疯的感觉，例如要去逛街购物，很清楚自己要买什么东西，也都已经计划好清单，也告诉自己不要乱买东西，可是看到商品陈列的境界在你面前，还有店家的鼓吹，自己就像失心疯，看到这个那个就觉得我需要，最后回到家该买的没买到，却买了一些囤积货。境界对你的诱惑力是一种像着了魔，这个怎么能说没有原因呢？似乎在我潜意识里面的原以为没有想到，一旦因缘呈现，就突然冒出我的攀缘心、妄想心，之前只是境界没有起来，不知道会如此。当境界一发生，原来那一个攀缘的妄想是非常的强烈。所以为什么自己的潜意识里有这么多妄想无明？难道这些都是没有原因的吗？对容易生气的境界，事先都已经想好了，很清楚要怎么应对，计划永远赶不上变化，一开始原本很清楚的心就消失匿迹，心中的牛又不见了，请师父开示该如何用心时常找回自己的牛。阿弥陀佛。我可以知道这是谁的内容吗？这是弟子圣华的内容。你为什么不要自己念呢？因为师父好，因为我在播放，所以就是一心不能太多用，所以就请师兄们来帮忙提问，感恩师父。不过你的问题也的确是很多人的问题哈。我们就是这个学佛了之后呢，很喜欢有一些自己理想中的修行人的样子。好，那譬如说我就觉得修行人呢应该都不会生气，修行人呢也应该都可以不贪，
修行人就有像佛一样的这种状态，我们把佛的标准呢作为我们努力的目标，可是不自觉的把它套用在自己现在的状态。那当然呢，我们现在跟佛啊差距那么大，所以每天就会在一个挫败感当中啊。那同时呢，还会呢用佛的标准来要求别人啊，譬如说啊，要求所有已经学佛的人，你就觉得哎，你已经学佛了啊，你应该就是不可以有这些问题哈。但是可以跟不可以呢，其实它没有所谓的可以跟不可以，是我们自己设的一个标准。那这个标准不是达不到，是现在的状态并不一定符合。好，那我们本来呢是好很开心的，本来没有标准的时候觉得自己很棒，多学了一点佛法，多听了一个佛经啊，觉得哎呀自己真的收获很多。但是当你的心中的有一个标准在那个地方每天衡量你自己的生活的所行所言的时候呢，你就开始呢变成一个扣分啊，那这从100分往下扣呢，你看到的是扣分而不是看到的是加分啊。那我们就要去看说诶，以前呢可能在这个大卖场当中完全是失心疯，而且完全都没有觉察啊，然后到最后呢卡在一大堆啊。但是现在呢哦，已经还知道有点制止，甚至于呢诶还可以有计划有清单，这是我们自己对于自己人生想要改变的一种努力的表现。那这不是就是进步吗？可是事实上呢，其实现在这个时代啊，就是色身香味触法是一个很好的修炼场，我们自己的心啊，如果呢还有贪念，很容易就会借镜而显现出来，那心里面呢还有这些种子呢，所以他这些境界是来帮助我们发现自己。那这个时候呢我们来看啊，其实他这个环境复杂的环境反而会帮助我们发现自己的一些盲点。但是在这个修炼的过程当中，我们要给自己足够的空间，因为理是顿悟，就是我们的目标跟佛是没有差别，但是事需渐除，因为我们轮回那么久，有很多惯性没有办法马上踩刹车，这是很正常，但是也是不正常。那我们不要让它继续恶化下去，就是踩刹车，但是不要因为踩不了刹车 而突然就翻车了，这样子 导致到最后呢自己给自己很大的压力啊，那有压力是好，有愿力是好，但是呢这个压力如果变成一直打击自己的发心，那就变得不是非常的理想，我们会挫败自己的菩提心。所以呢两个方法，一个就是发广大愿，这个常常呢可以的话自己去起善念，先以善念来转自己的恶念，福报足够，让自己的心每天就忙着呢再起善念，每天就是发菩提心，发慈悲喜舍的心，当我们一直不断的在让心产生妙用的时候，你这心里面的一些黑暗面啊它自然就消化掉。那第二个呢就是遇到境界的时候呢你去观察是否自己已经有所进步跟有所努力。那这时候呢就要给自己多一点的空间，那也给大家多一点的空间。那这样子呢就会发长远心。我们的一方面是修福报，二方面呢是又给自己的一个烦恼呢，让它有一个舒缓的过程。那这个舒缓呢它是在慢慢在改，不是不改，也不是为自己的习气烦恼找借口找理由，然后呢任意妄为，不是，是在改，但是没有改那么快，一步一步来，那先从严重的会危及自己的法身慧命的先改变，那如果一些小毛病呢，那就不要吹毛求疵，我们有时候呢看那个祖师大德啊，禅宗公案里面很多法师，他都很奇怪，那个性很鲜明，乃至于佛陀的弟子里面也有很多的阿罗汉是还有习气的，
有的个性硬啊，有的哈比较散漫呐、啊，有的呢很喜欢攀援哦，像他阿南又爱哭哈，那这些呢都是很可爱的地方，这些哎小毛病哈无伤大雅，而不是啊用所有佛的标准哦，完全没有习气的标准来要求自己，那你到最后呢，你就变成佛像，而不是变成那个活生生的人哈。所以呢，哎，你还是可以保持你一个很独特的一个取向，只是根本大戒，我们维持好、保持自己的安全，不要因为好、放纵自己而伤身害命，然后失去了人生。那保有人生之后呢，虽然呢、啊、不是很完美，但是总还是个人啊、那这样子就还有机会啊、那再把握自己的机会。多发菩提心，多修菩萨行，那你在修行的过程就会觉得很有趣，因为你看到自己的进步，也给自己很大的希望，一直有很多事情可以做。那这样子呢，修行啊，就会不会说常常是起一个谴责自己的一个严格的心。那虽然牛跑掉了没关系啊，那个牛的绳子还在，拉一下它就回来了。所以希望大众啊要好好的牧牛，这个野性之牛啊一定会到最后骑牛归家。感恩师父开始，谢谢感恩师父。